第五届四国五形象旗全国锦标赛四号在高雄科技大学工学院举行，有来自全国120多位的选手参赛，争夺138000多元的总奖金。选手包括学生组和社会组。主办单位表示，四国五形象旗可以两两双打，斗智斗力，考验团队合作默契。与对手共同切磋四国象旗的智慧。比赛开始前，学生组和社会组的选手代表宣誓，由于四国五形象旗的玩法和走法和传统的象棋不同，每一盘棋都是两人一组，四个人对打，队友可以合作支援，考验团队默契。传统的两国象棋不能玩围棋，围棋不能玩象棋，那我们的四国象棋可以玩围棋玩象棋。那我们四国象棋啊，强调啊团队合作，就我们打的是同盟国，两人一国，两人一国，两人一国哈。那个变化比一般的象棋变化还大。把我们哈，可以说中华文化哈当中的象棋哦，再一次的发扬哈，这是前无古人呐哈，我相信没有后来者，我们希望更多的创意。象棋是中华民族传统的智力文化，经过高雄科技大学教授改良研发，让对弈者可以自组搭档，不分男女老少都可以参加，特别是乐龄长辈也可以和儿孙辈组队，享受三代同堂的乐趣，拉近亲子距离，也能够预防老化。那另外象棋麻将我们有四社，那些我们乐龄大学有6个班，那些老先生老太太大哥哥大姐姐啊来玩象棋哈，他头脑比较不会变差哈。以前上班的时候都在写一些公函，所以现在没有在用脑筋了，可是用这个玩这个象棋很好，对我们脑筋有很大的帮助。除了四国五行象棋对打之外，还有一般组和乐龄组的象棋麻将单打和对打，四副象棋可以多重变化，斗力斗智，玩起来相当有趣。来比赛都是免费的，那我们今年总奖金到138500，明年我们有更高的奖金，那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来参与。全球有20多个国家2亿多人下象棋，四国五行象棋给喜欢下象棋的人另外一种选择，也能够让民众远离手机，走出电脑的孤独天地，让现代家庭不再有疏离感。四国五行象棋赞！港都新闻林庭阳、赖昌邦采访报道。